我不知为何已经喜欢上了你。我此生不会再爱上任何人。谢谢你。谢什么？谢谢你今天拉住了我。那不然我看着你白白冲出去送死，然后连累我呀？不过，我没想到孙影真人真的没有认出你。要换作是我做了像他那样的事，不说夜夜睡在恐惧之中，也只怕日日良心不得安生。但凡那个人有一点风吹草动，我都会如同惊弓之鸟一般忐忑。他怎么这么平静？你可还记得刚刚被你弹走的飞虫是什么模样？不就是一只虫吗？都长一个样，我记它干嘛？对素影来说，我便是那飞虫，利用完便可丢掉，觉得碍眼便可铲除。天妖，民间传说里有一种水虫，名为灰，灰五百年化为蛟，蛟千年化为龙，龙五百年为角龙，千年为应龙。凡间的人都相信，龙并非生而为龙，而是经历了时间、风霜、痛苦、变化，才变为龙的。我相信终有一天你会变回真正的龙，也许会强大到让那些曾经欺辱漠视你的人不得不正视你的存在。灰是水蛇。你闭嘴吧你。